作者：陆田济南的秋夜，细雨霏霏，一淅淅沥沥的下了两天了，心绪压抑的难受。墙上的钟表已走到了晚六点，一壶浊酒，三五菜肴，在浅酌深饮里，瞅着高楼窗外的水榭，聆听着敲打在玻璃上的声响，点点滴滴，一声一声的撞击着心头。古往今来的文人们把秋天的雨都写得很韵很美，然而我却没有感受到一丝丝那种所谓美的感受。许多年过去了，曾经历过同样相似的秋夜的雨，给我带来的都是无限的离情别绪。小时候的秋雨夜里，慈祥的奶奶拄着拐棍，点着小脚，眼里噙着泪花，站在故乡的院门口，目送我及父母来了济南。在同样的情景里，父母伫立在家门口送我去从军的路上，我回首望见二老用手掌拂面，眼至似乎是雨水和泪眼交融的朦胧中。还记得在车站，我与越战父前的战友渐行时的瞬间，一句当然而生的诗句，风萧萧兮易水寒，壮士一去兮不复还，惜别的泪和秋雨又混在了一起。人生在不同的年龄段，其心态与感受是不一样的。我读过一些文人关于夜秋雨的诗文，今夜又逢秋雨凉，独自街头忽彷徨，孤灯初华琴声起，一曲未尽半生缘，一夜漫步风雨间，一山见石心更寒，风云煞变心已变，月下乌云终尽散。